亚楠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你回来便好，我先去歇息。哎，你在等我？正好，陪我坐会儿。你去哪儿了？又是一夜。 拦着康桥劫狱，如果真冲撞了府衙，莫爷这一次必定是性命堪忧。你呢？昨日也是一去不回。我从连生坊出去，就去找了康桥，想着若是能让他按兵不动，你便能多些时间想出对策。但待到丑事都未寻见他，等我回来，孟兰说你已经出去了。 这晚上十几钟，你干嘛非要在外面等我？只是想安静的时候，能跟你多待一会儿。我也是，满身疲惫，还好有你。 这是联手为盟，还是永结同好？云无不敢妄言。难怪不准我动公子香，我这好姐姐真是家门不幸啊！洛家庄的事。 难道苏家真是罪魁？虽无真凭实据，但是确实是他们获益最大，他们不可避免。苏怀柔连夜离开南都，岂不更坐实了苏家的嫌疑？你错了，他这一招甚是高明。他自知苏家这场劫难不可避免，若与我直面对决的话。 最好的结果，也不过是两败俱伤，所以他选择身无分文，就这么一走两之。表面上看起来是把苏家交给了苏明玉，实则，是交由我来处置。一方面，他早已看清了我扶持苏家的真实目的，而另一方面，他笃定，我不可能亲手毁掉自己在南都重要的助力。以退为进，你惯用的伎俩。 这一局是我输了，不过没关系，前尘往事随他去了。你变了，以前你执念很重，什么都放不下。今世不同往日，我现在有你了。 若真不是苏家所为，你还有其他线索吗？你最近太累了，好好睡觉吧。 你不许动他，就算为阁中利益，公子香也必须活着。他云台之人凭什么干涉凌渊的利益？我倒是愿闻其详。原本我以为公子香只是为了调查文聪落难之事，于是我便接近他，并且暗中帮他追查线索，趁机斩除叶萧的爪牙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公子香来南都另有所图，他为报私仇，而我正好有法子，将矛头。 你向南宫放，你只需记住，绝对不许动他。为何这几日，你总是心事重重？ 你何时能安定，我才能安心。快睡吧。你先别走，等我睡着了再走，好不好？